你们敢信吗？就在这条不起眼的溪流河里，你猜有啥鱼？竟然蕴藏了绝美的观赏鱼！来看货，看这对，这一条啊，都20-30块钱一条。昨天路过了，搁这条河里下2个挂了，2个挂连在一起，搁这河面上直接来上。你瞅这鱼，这块儿咱们再安排4个乌鱼瓶了。罗国今天来起鱼，你猜能不能爆王？这立秋过后啊，水一下就变凉了。就说啊，真佩服咱们老祖宗，就节气这个玩意儿研究老透了啊。今天和昨天就2个概念，东北有2个字叫嘎巴。这怎么给形容这嘎巴呢？哈，就是立秋前和立秋后，就嘎巴就凉了。哎呦我老大雨了，不等罗锅，咱直接起来了。咱来黄花菜都别。对，我还寻思下一宿这鱼都得嗝屁呢，没想到还都活挺好。东北鱼跟东北人一样，扛活，嘎嘎。哥，这鱼都老了，一眼望不到头，全是鱼，都落不动。这沙骨卤都胖乎。哎呦我去！哎，活的活的！我的天，这个硬伤，这呱呱的这，真没想到啊！这小溪流河里竟然有这么上等的货色，花季子。又一个小的花季子，花季子。哎，这个花纹好看啊！哎呦我天！这有没有2两？有吧？哎，这是什么？这是不是叫那个什么重系列啊？它那重系列的话比宽系列好。罗国又来给大家双击了，拍视频2年多了，如果一次没给罗国点双击的话，这次帮罗国点一下，谢谢大家。看这一大堆，一路当当的，哎呦我太爽了！这些鱼啊，在你的家乡能值多少钱？五彩缤纷的啊！这个宽系列这玩意儿搁网上太好看了。还有4个乌鱼瓶呢。怎么样？全嘎了。哎，这个有鱼啊，这个没死，这全活的，还挺大的。瞅瞅啊，这一球一球的。下挂的一时爽，这宰鱼啊太闹心了。抓鱼说你比谁都开心，宰鱼说闹心的。可不呗，太多了，挺厉害，也抓花季子。这个鱼在我们这边有个外号，就是冷水鱼中的扛把子。我总结出一个问题啊，这是个大河哈，咱们就不能下平的，咱们就在下挂子。一点毛病没有啊！这鱼太大了，那平了根本钻不进去。我问一下大家伙，你们那边有这种鱼吗？把你们抓着的呀漂亮的鱼、大鱼发出来都给我看看，肯定没有我抓的好看。下期再见。